头壳拿来之后，先把这里卡黄，还有这个轴承先全部3个先压好。压好以后，这个主轴自己可以用纳木锤子可以敲进去的，敲一下。然后在这里接着把这个大齿轮弄进去。齿头上面有个销子的，把那个销子弄进去。这个大齿轮是卡在这个主轴上面的，狗狗上面有一个螺帽，螺帽旋进去。这个螺帽给它旋到最下面，卡到位要，然后再把卡环卡进去，然后再装这个大齿，给它压住压紧。然后现在就是把这里连接好，这个位置先连接好，这里有几个螺丝的都先把它连接好，然后油给它加满，多加一点啊。然后接着再把这个大齿轮放回去。敲进去就可以了。好了，然后后面把这上面这个小盖子，这里把它上回去就可以了。这里还有2个锁块，记得给它拿出来装回去啊。